收获的时候来了哦，金刚机长，看看哦，实在了吗？比了点，来货了，来货了，看看这个鸡腿，这位大哥啊，说是给他拿一点那个，该拿一点干啥费的，硬是死活不要。一番商量之后啊，我们决定3-7分，我3他7，就意味着今天去挖到10斤503，我走可以得到3斤啊，3斤啊，想想都是美滋滋。上次挖到一大个啊，但可惜是空的啊！你看这次一定要把这个遗憾给弥补掉。走，开干出发。全程58公里，大约需要1小时18分。是啦，回事啦啊！刚羡慕这个大哥的啊，大哥还进了一些鸡枞呢，看。看着好看。还挺大的呢哈。哦，相当可以啊！在咱们逛着的就去把那503盘了啊！今天必定翻盘。到了。哦，臭的嘛，比得昨天臭。哦，小拇指臭差不多，看，看看这个虾，从根有点哦，这里更加臭。我照就是照的了，我就跟你说你小拇指臭。哇塞，这么臭啊！今天还不能翻盘吗？啊，真的把网子倒着洗了。我们的这个大哥说，还是要正式一点，我们弄个开挖仪式来。方位已经看好了嘎。1挖东方加1木，2挖南方并顶火，3挖西方更新间，4挖北方人归水，5挖中央无鸡头，这挖503最少有9斤9，计时一到啊！看我。老虎了，这应该是有这个洞呢。真正的狠角色啊！今天遇到银河啊，你看全是银河啊，盛水的，这个就是盛水的啊，怎么你都你不烂啊？为啥呢？是哎妈呀，休息好。来，认真起来了，看看到底是我吃不完的喊力多，还是这个背影我打得够深啊？来，心中常怀鸿福志，他日登临我笑苍天，干了吧！痛了！来，吃巧，痛了！来，有请我们档次大的镜头，先帮我们看一下，里面是什么关键？有没有503？大声的告诉我！稍等。不要慌，要稳住阵脚，我操，掏空掉了，毛线都没得一点。但这个应该就是一个北的这个晓得吗？北的小平房，它的植物应该还在里面。哦，有个，哎呀，掏出去的怎么了？空了。不看我眼，
你不让了你啊？很嘞，很你不让你就别空。哎呀呀，空军那是不可能空军的啦，这家应该把大的也要捞得一个，不要急，不要急啊！在屏幕前准备笑的人先不要急，不要笑得太早，里面应该还有我。浪费到嘛？看，这是一只窝头。啊，硬的嘛。硬得很。你不拿盛水的，但是小一点。我感觉像这个石头这样倒了在里面，感觉。来，有戏。把这个石头弄开就好搞了，这个石头一搞开，里面肯定比洞天的。先把这泰山石缸当给它清出来。看到没有？出来了！出来了！你看里面全是窝，来看一下。就别个，哎妈，这么多的窝！来，收获的时候来了。金刚机长，看看。实在了吗？比了点，可以呢。这是不是？这个就这个不太行啊。好看的啊，这回实心。哎呀，都实心的这么比得啊。像。那你全看是哪个？像这个老表硬的那种在哪点啊？兄弟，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左讨一个是空的，右讨过也是没得？还打长的标准的不得个是？你看这两个小宝宝，像个裤带一样。长的。把那石头拿来，看来。力保山西体干实，项羽进来的知识内涵。我靠！这个硬点，金针狗那个。英国那个金针狗牌的，金针狗牌的503，比金狗包的还小。哎呀，从天而降的。来一个啊！哇塞！你看，这种你会拟得动啊？小的这些还软的，大的还都会。这还就是沉水呢。这我可以。妈妈，哇塞！这，来，新的世界桃花面啊！从此寻摸。都乱起来，收着，来，不行，还是你们进去帮我看。来，靠的，可太高啊！我看见了。不错。给到有没有？我看不见啊。有没有？来妈，很多很。错了，这三个都是装的了。还有没有？不行，我掏开点，我装进去说了。来，现在没得问题了。这双新款提盘也轻松可以进去。还是你们进去帮我看这里。我靠，小的都不行了，那可是捞在里面。那小的都是装的。估计它会藏在这堆。那三个都是。估计它会藏在这堆被遗物里。这里。又来过硬的，来！哎呀，小嘴好慢，赶来。给我跑了一点。妈，踩掉啊！这个大这个皮，你看。妈，可惜啊！最大的一踩了，小的一比掉，只有这么等一点。哎呀，可惜啊，大的那种啊，像拳头大那种踩掉了。嘞！妈，成都全是大的下去。就像钓鱼佬一样的，跑钓的鱼都是大的。这里拿2-3个。这个软一点还是。
也可以，但是可以呢，还是可以呀。哦，看到大的了，看到嘞，大了2、3个，一般大，喜欢一枪。农村人不打矿业，不打就不打，是打就是不小。来，我装进来，看到点，哦，对对，这个大一点，这里还有2个。哇塞，这洞这么大！哎呀，看还行，这个是硬的。你看，哦，这证明比我的嘴还硬啊！这种小的都看不了这种大。啊，小的都不行呀。来，我再亲一下，把这点亲一下。可以。哦，搞得一个，好得一个的。哦，哦，盛水。啊，可以。来，坐着慢慢的掏。哎呀，6颗。啊！等到20斤重再喊你来。哦，硬得很。这种大的这种好啦。来，战场打扫干净，然后起来，先让你们看一个刚才清理出来的。哇塞！啊，简直就是艺术品啊，蛮硬的无法。来，哎呀，继续捞。哦，这里有洞，把这拿开。哦，哎呀！有点软了，应该看。不软，硬得很啊！这么好看的呀！哦，买这个手，看看亮。你看这些，以前这些上面都是503啊，抽掉啊。那。然后你看，我就另走品美，看到没？被我掏出来，这边还有洞，这就是专业。品种的。看到，哎呀，比了一点。没有，还有我拿，哇塞，又拿了个啊！哎呀，来就来，手，哎，青涛，这个有人呢，青涛万里，顺金口啊，吹进狂刷10道尖。我感觉还有，再继续往这边掏，又来一个洞。哦，那个是不是啊？是那。哦，2个，哈哈，哇塞，都是硬的个。这点又发现我啊，就在隔壁一点看，你看香啊，就在隔壁啊。以前抽了好多香，你看这地上香，这些，这个感觉。有3层的包围有货，搞它啊！太远了，好不容易来一次，必须进到给它盘掉。来，继续干。瞧瞧，这是什么啊？挖出个什么来？瞧瞧。哎呀，这在疯狂暗示我吗？瞧，哦，相当之嫩啊！简直就是挺走味。蛋白质含量是牛肉的50倍。吃了之后啊，那我503。分分钟啊，可以说是不费吹灰之力，轻松拿捏它。哦，上面死掉了。哦，买！哦，哎，比掉了，可惜了。哎呀，哇，那个做样子，哎，只能当白色啊，只能当白色了。我靠，这么多土啊！哎，我阿妈，好了，香颜色。哎妈！这我亏大了，你看这么多啊，没有一个好的，记不得了。君生我为来，我来君已老啊。君恨我来迟，我恨君生早啊！记不得了。感谢我们这大哥啊，给分享了这个位置，大哥贵姓啊？
姓向，方向的向。哦，向导哥啊，你看今天让我想起了一回，你看全是硬的，然后道哥家里刚好有长辈需要到这个东西，我只要这个觉好看，这个空军是不可能空军的啊。人逢喜事精神爽，万花油来草芽。看看我到了什么神仙地方啊？花海啊！待到秋来9月8，我花开后百花杀。